拆这个橱柜，之外装一个油烟机，这码道具很给力啊。这是一个朋友家的房子，这个房子也10几年了吧，看这个油烟机大家应该清楚。今天呢就把这个油烟机拆了，换个新的。以前的这种油烟机它这个排风管道还是比较细的，应该只有16公分。这油烟机也真抗造，用了这么多年都没有坏。今天正式给它退休。看烟机后面的这个油泥，这烟机绝对不是摆设呀，那一天不用2次也得用3次。这次换的新烟机呢是一个梯形的烟机，这个是手动按键的，这不容易坏。吸油烟的效率呢是21立方，这也绝对够用。看一下这个烟机啊，它本身自带的这个止逆阀，这是2块铁板，好像平时遇到的都是塑料板。问了阿姨这边，它反腕情况不是太严重，所以说就用厂家带的这个止逆阀。如果不行的话，后期要换一个好一点。这是烟机背面的2个减震皮垫。测量一下烟机主体部分的长宽，确定要切割的位置。切割的时候呢，要比它实际尺寸大概大个1到2公分，这样我们安装的时候呢就好安装一点。因为2款烟机的结构不同，所以这个要切的范围呢会比较大。标记好要切割的位置，从包装箱上撕下了一个纸片，用这个当一个方尺来用划线。这个朋友呢，他是做车漏的，他的工具也挺全的。他车上有这个码道具，用这个码道具来切。拆了这个铝书板，让大家看一下里边的这个结构。以前呢，做这种柜子都是用木龙骨，然后外边包的这个锡书板、铝书板。现在要把这个柜体里面的龙骨要切断了，这样对这个柜子的结构会不会产生影响？这些铝书板呢，之前都是用胶粘上去的，那个粘接的痕迹很明显，但是长时间这个胶全部都老化了，所以它没有什么粘接力。这个码道具感觉比我的角磨机厉害多了，是不是我也得搞一把？测量挂片的高度，我们可以先把挂片挂到油烟机的挂钩上，然后从油烟机的底边呢往上测量。记好这个高度，然后我们到橱柜这边来量。从地面往上量的话，1.6米到1.65米，这个可以根据客户的要求略微的做调整。然后从1.6米再把我们刚才量的那个尺寸加上，这就是挂片的总高度。墙面的油泥呢也铲干净了，现在我们打孔。这是以前的这种老式瓷片砖，这个打孔很好打的。之前的这个旧风管呢是要拆掉的，上面那个铝书板都是一样，一碰就掉。这些呢要用螺丝呢重新给做个固定。看来长期使用这个胶还是不行的，辅助的打上几颗螺丝，这样还是比较靠谱。一套房子传3代，这个东西看来真的不现实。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烟机的排风口，这个排风口很显然现在是小了，要重新改造一下。这个要找打水钻的师傅去改。这个木板这个位置呢是可以自己开的。发现了个问题啊，这个立板既然是实木线的木板，我还以为都是木龙骨然后粘的铝书板。这个开洞的美观性大家就忽略掉吧。洞也开好了，挂片也装好了，油烟机挂上去。这个烟机挂上去和这个橱柜感觉有点格格不入呀。是我的烟机安的低了，还是这个橱柜做的高了？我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就按标准高度安装吧。如果再装的高，它这个吸油烟的效率可能会降低。和朋友了解了一下这个码道具，这个工具确实不错，但是我感觉我也不是经常会用得到。大家都觉得我缺的是一个曲线锯，好，后期得搞一个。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，安装高度1.61米。好了，我的挂机工作就完成了。关于那个排风口呢，可能要水钻重新开下孔，然后朋友他自己来处理。
我先撤了，拜拜。